欢迎准时今天的稳操胜券哈。那投资朋友们，如果说你们想要操作台股的话哈，给你们的第一个建议那就是要先把大盘先看清楚，因为大盘在呈现多方趋势的时候，它涨的加速一定是大于跌的加速啊。那如果在下跌段的时候，这个时候的话，跌的加速会超过上涨的加速这是一个必然的道理。但是目前为止的话，在盘势属于一个区间震荡整理的时候，这个时候就是所谓的关键的转折。这个所谓区间震荡整理完毕之后，大盘到底是继续变盘往上走，还是要往下走的话，一个专业的分析师都会在节目里面事先跟各位来做出一个提醒。好，那我们看到今天目前为止，我们看到的加权指数是下跌43点。这个收盘的一个位置区的话，它是落在8460点以上，也就是老师之前跟你讲过的84这个所谓52日均线的位置在8450点的附近它并没有跌破。好，我们看到今天的收盘的话是收在这边。好，连续2天的跳空缺口，老师说这个地方会形成一个区间震荡的整理。但是这个整理的时间应该不会太长。如果说你用今天的量价结构来看的话，这个下跌的同时，它的成交量是属于缩的，但是在底部开始起涨的时候，这个成交量都有放出来也就是说上攻的时候成交量是上涨的，但是在下跌甚至横盘整理的时候，它这个所谓成交量开始做出个萎缩当然这是严老师对于大盘的看法。至于说这个什么元宵节变盘的话，老师认为要往上的几率比较重，那就是后面的大盘你要留意到横盘整理完毕之后，你要记得一个重点，带量它就会突破。那突破以后的话，它会去挑战一个前高的位置也就是说，你自己跟着老师在底部去做出布局买进的动作。我相信在上涨的同时有些股票我们可以做所谓的价差操作。那之前老师送给你的资料，我相信里面一定有一档股票它叫做2474的可成。可成在近期的股价里面，它创一个波段的新高。也不管说你在底部布局的，你拉回早买点的，你有看到我们电视节目的我相信都是应该有赚到钱。那包含今天涨停板的3691的硕和，多方的格局还是没有改变，但是在底部布局的时候你是赚的最多的，拉回早买点你一样有赚得到。老师说过了，包含可成在内，包含硕和还有另外一张股票今天怎么样？再创一个波段新高2409的什么好，这张股票叫上银20492049的上银的话，今天怎么样？股价再创一个波段的新高也就是说老师之前送给你的股票，包含可成在内，包含上银在内，包含硕和在内，3张股票都创一个波段的新高。如果说你近期有参加老师的会员那老师有带你买一档股票，那这档股票因为今天来到一个涨停板的一个位阶，老师就会在节目里面在这个平台里面跟各位公布以外，顺便来跟我的投资朋友们来做出个验证那老师今天要公布答案如果说你是老师的会员，那你今天看到这张股票，你会不会觉得很奇怪？我们来看一下你会不会觉得很奇怪？会不会？应该不会老师再讲一次代号3558神准，今天来到涨停板的位阶，也就是你之前跟着老师去布局3558的神准这档股票，目前为止收在什么样的价位？收在154块第一个验证有没有买？任何一期会员一定有买，因为你都有收到简讯，除非你看到简讯你没有买这是第一个验证。第二个验证，目前为止收盘价在154块钱，有没有赚钱？答案是有跟没有吗？我相信答案在你手中，应该是有嘛。你看到我们的简讯去买的话，目前为止应该都还是赚钱第三个验证很简单因为这张股票目前为止它在底部区打了一个大的一个晚攻顶这个叫做多方突破今天第一次突破平台整理区，而且有带量上攻那最好的方法是怎么样？我们来持续验证代号3558的神准后面还会不会大涨因为我们是先讲的嘛，我们不会跟各位马后炮。那昨天有来拿我们这个所谓的3剑客的投资朋友们2档股票你有拿到手的，你拿出来对一下，因为我们送你一份资料，后面带有2张所谓的个股的 K 线图，这2档股票今天有没有大涨？有大涨今天股价有没有创新高？
也创新高。好，那这份资料的话，3000课我们一样会在节目里面。今天只要你看到我们的节目的话，一样可以打电话来进来跟我们的助理来做出一个索取的动作。前面10位的话那如果说你有兴趣的话，老师会亲自的回应电话。那今天节目进行到这边，谢谢各位收看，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